图片和声音就走了，留我一个人听睡着了。刷一个设备加工时的声音就完蛋了，其他音效就会自动的产上来。种植采种机的音效，给人一种作物赋予的爽感。矿机挖矿的声音。 地震时矿物再也不用愁，放中机器的声音。你在视频里加了什么？好累，怎么关了视频还有声音？哦，原来是周末地开了，大家别忘记看看自己的炸弹产线关了没。当然，想成为玉面手雷王的，可以当我没说。